此刻车轮正载着我们驶向八泉峡景区，车窗外沿途风光如诗如画，耳畔流淌着悠扬的歌曲，我们仿佛在一场瑰丽的梦境中穿梭，每一年风景都令人心醉神迷。早上7点多，我们便告别了红旗区景区，踏上了前往60多公里外的八泉峡旅程。大约9点多，我们便来到了八泉峡景区。八泉峡景区位于山西省长治市湖关县大峡谷镇，雄居太行山大峡谷中段，是国家5A 级景区，是国家森林公园、国家地质公园、中国10大最美峡谷。八泉峡被誉为太行第1雄峡，世界级极品旅游资源。原名是八道水，因峡谷中有8股泉水同出一地而得名。听着祖先的足迹，刻着西疆千百年的沧桑，吹响那古老的羌笛，唱起代代相传的歌谣。抵达景区后，车辆只能停在景区外的停车场。虽说5一长假已经结束，停车场依旧停满车辆，有免费大巴将游人接入景区内，乘车2-3分钟就可以抵达景区内。每辆车游客坐满便走，十分的方便。你看这个停车场也是停满了车，这都是来的比较早的。下车后便来到了景区，映入眼帘的是八泉峡大门，这是整个游览图。一朵朵白云，一处处西调，一处处西调。我们现在来到了天空之城观光电梯处，这个电梯高208米，1分钟直达3角，获吉尼斯世界纪录。这个高度是208米，有3层观光台，每秒4米的速度向上运动。穿过了观光电梯，沿途欣赏着美丽的风景。这是时空隧道，这个隧道全长760米，承担着发电、居民饮水及旅游开发任务。通往水库大坝码头，穿过时空隧道，高峡平湖便映入眼帘。大坝里的水像墨绿色一样，两岸绝壁倒影水中，如诗如画。站在大坝上往下看，好像这个水没有从大坝上翻过去，有栈道可以下去，但未开放。老熊爱人前天游览花湖县时，被沿途美景吸引，不慎崴了脚。经过这2天的休养，他已经勉强能走。面对八泉峡的绝美风光，他们依然投入美景怀抱。我看你的腿还是有点缺哈。你看这风景现在多好，就是现在有点风，今天好像有下雨的感觉。这就是我们停车的地方。